这不妥妥的一个免费音效库吗？只需一句话就能实现背景音乐自由。用到的软件是本地免费的 AI 软件 Comfy UI， 用到的主要功能是 SD 官方发布的音频音效生成模型 Stable Audio Open。使用方式超简单，你只需要将 Comfy UI 升级到最新版本，然后到群文件中把这仨文件按照屏幕所示分别放在你本地电脑里的对应文件夹里，然后重启软件就 OK 啦。打开 Comfy UI， 拖入工作流，蓝色的模块是咱需要填的，绿色的模块是参数，一般不要改，紫色模块是输出。进来呢，咱得先选大模型，然后再选 Clip 模型，注意哦，这俩一定要选哦，不然肯定会报错。然后提示词就写你想要的音乐风格和内容，比如呢，我这里写的就是非常轻松愉快的爵士乐，适合 Vlog 使用。下方的红框呢是负向提示词，如果你有不想要的内容就可以填进去，我这里呢就直接空着了。接下来的参数区域，新手建议维持默认。最后紫色的模块是音频输出，这里呢有2点需要注意的。第一，我呢对文件的输出位置做了一下指定，你如果也按照我现在这个格式去设置呢，最终就可以在你的 Output 文件夹下的 Audio 文件夹里找到生成的所有的音频文件，而且呢每个文件名的前缀都是 Comfy UI， 所以呢如果你不喜欢可以自行更改，按照这个格式来就行。第二个需要注意的地方呢，就是下方的音频播放模块是为了方便在工作流里随时的验收效果，如果你不需要呢可以直接删，否则呢咱就需要先去管理器里安装一下 MixLab 节点，而且呢要确保它是最新版本的哦，否则也一定会报错。 OK， 全部设置完毕，点击右侧的第一个按钮添加提示词队列，很快呢 AI 就根据我们的要求生成了一段时长为47秒的音频，点击播放欣赏一下。这爵士小调可还满意？不满意呢，你就再点一次，反正次次都不同。听腻了，那咱就换个词儿，来点电闪雷鸣，伴随着风浪。或者呢，雨过天晴以后的夏夜，听取蛙声一片。哇哦，这不妥妥的一个免费的音效库吗？感觉有帮助，帮我点个赞呗！模型和安装包都在群文件，这里是专注 AI 绘画的巨魔小课堂，关注我，解锁更多 AI 生产力技能哟。